情绪再延续下去，好吗？是的，也请王东辉老师留步舞台，谢谢您。哇，真的让我深深的感动到啊，就是王东辉弟兄的深入人心的号声，仿佛让我们沉浸在天国温暖的爱和美好当中。说句实话，生活每天都是忙忙碌碌的，难得有时间坐下来认认真真的听这样一首安静的歌曲，我真的有被感动到，我也觉得我仿佛已经被洗礼了。甜甜，你有没有这种感觉？是的，有洗涤我们心灵的一首歌曲。好的，那么现在王东辉老师留在了舞台上，我们要再有请原国家大剧院著名男高音石磊弟兄以及女子水晶乐坊首席小提琴家李冰姐妹上台，有请两位，掌声有请。他将为我们带来电影一选主题曲《幻梦之中》。